转生成游戏里幕后黑手家族中的一员。为了活命，我竟主动向父亲提出了，请您将我从这个家族中流放出去。听到我的话，次南马尔科忍不住哈哈大笑。有理，莫非你还没睡醒吗？我们卢萨斯家族可是与王室血脉相连的大贵族世家，确实是这样。但是我知道这个家族在不久的未来将会走向破灭，这个世界的一切事物都与我曾经钻研的人气游戏圣域征途如出一辙，而我似乎转生成了将会成为最终 BOSS 的尤里卢萨斯。这个角色伪装成主人公的可信盟友，但会在中盘背叛，在原作中是个没人气的角色。顺便一提，游戏本片从现在算起5年后才正式开始，卢萨斯家族企图颠覆国家政权的事实遭到曝光，被斥为黑幕一家，除妹妹外的家族全员遭到了处决。明明在这个家里就能衣食无忧，看来你这个蠢材理解不了啊！说着这种话的兄长最后潦草退场，不如说像他这样没品的猴子，我们家根本就不需要。说着这种话的姐姐最后死得毫无尊严，而尤里，也就是我本人，拉着身为主角的圣女艾米丽娜共赴黄泉。惨烈的死法是这款游戏被称为治愈作的根源。尤里，让我听听你的缘由。卢萨斯家主巴兰卢萨斯，贵为国王的弟弟，却染指阴谋暗杀等勾当，最后更是亲手策划篡夺政权。我尽管是他的儿子，如果被他认为我意图反抗，不知道会被怎样对待。这里需要慎重回答。我为了开拓眼界，希望去外面的世界历练，借此经历或许可以对家族发展有所贡献。发展与贡献，就凭你这个废物吗？没想到你现在竟然能说出这种话。看着父亲伸过来的手掌，我以为自己搞砸了，会像他说错话的部下一样被捏爆，然而他居然只是拍了拍我的肩膀。你的志向实乃可嘉，就将我在边境的领地赠予你吧。你就在那修习领主的治世之道。吃完饭后，妹妹沙夏叫住了我。兄长，我很不安，您这个年纪就要出去独立了吗？沙夏在我看来是这个家族里唯一本性善良的人。既然这是兄长您已经决定了，能否请您将他作为护身符带在身边？他在这些地方倒颇有几分黑幕家族成员的影子。当天晚上，巴兰将管家叫到他的办公室。巴兰大人真是不安好心啊，那种地方对尤里少爷来说太危险了。看来不管是人还是红酒，即使是最高级的品牌，也必定混杂着粗劣之物。那家伙我本打算哪天把他给处理掉的，没想到竟然自己提出要离开。但他若能在那种地方熬过来的话，倒也不失为可用之才。没过多久，我就收到了艾路夫村的领主任命书。偏偏是艾路夫村啊，那是个资源匮乏，农作物也难以生长的不毛之地，因此也不具备任何贡献的价值。首先我需要一个值得信任的人，这边的优秀人才想必都和父亲有所关联，父亲的亲信是不能放在身边的。虽然很不情愿，但只能去奴隶商店购买奴隶了。买下奴隶后能对其施加契约魔法，就不必担心会遭到背叛。奴隶商为我介绍了3个人族奴隶，嘴上说着他们的资质有多优越，心里却认为我根本看不出区别。但他不知道我是拥有鉴定之眼的。这个女人虽然资质不算差，但她已经和某人结下契约了，而那个人则是我的父亲巴兰卢萨斯。不只是他，在场的所有奴隶都一样。难道说父亲那家伙看穿了我会来这个地方，所以提前结下了契约？不要说什么忠诚的奴隶，他们会成为危险的泄密者。不愧是统领黑幕一家的首领啊！也就是说，这个商人也是一伙的。不好意思，没有符合我条件的人才，我要去其他地方看看了。这下难办了，和父亲完全没有关联的人要上哪去找？主人公队伍的话，和父亲勾结的可能性就很低，但要是轻易和他们扯上关系，会和游戏一样迎来破灭的命运。我这时想到了一个和父亲以及主人公队伍都不相干的人，那就是妃。母亲惨遭杀害，自身也被夺取安身之所的兽人奴隶少女。兽人在这个国家是受到歧视的，孤苦伶仃的她最终会走投无路，算是这个游戏里的一大治愈要素。她是和主人公队伍以及本家一族毫无关系的存在，这等稀有人才必须趁此机会收纳她。但问题是妃现在在哪里？我正这样想着，就听到有人在狩猎兽人，那是一个穿着破烂衣服拼命挣扎的兽人少女。这丫头长得还不错，可惜是个兽人，别搞那套，兽人也太恶心了。喜欢这种浑身野兽臭味的只有那些兽人爱好者吧。少女狠狠咬向抓住她的手，结果被男人一脚踹翻。你这只死猫，要是带病该怎么赔我啊？赶紧去把这家伙给卖了吧。找到了，你就是匪吧？没想到立马就遇到我中意的目标了，真是走运。我认的那家伙，他是卢萨斯家的3少爷。卢萨斯家的3少爷不就是那个出了名的废物吗？也就是说，我们把他掳走就能靠赎金挣得盆满钵满了。为了骗过周围人，我一直隐藏着自己的能力，现在点到为止吓唬他们一下吧。我运用隐秘技能瞬间躲开了2人的攻击，同时卸掉了他们手上的武器。当他们反应过来时，脖子已经在我镰刀的掌控之下。什么鬼？这小子难道不是废物吗？求你放过我们吧。放过你们倒也可以，我有一个条件，不准你们再接近这个女人。非常感谢您伸出援手，要是没有您，非不知道会变成怎样。我则立马用鉴定之眼确认了一下他的信息面板，契约者果然是无，和我想的一样，他是这里屈指可数的绝对安全存在。作为帮了你的报酬，能否请你听一下我的请求？我一直在寻找像你这样的人，非听说会喜欢兽人的都是变态，你是不是想对非做下流的事？我对你只有一个要求，洗去身上的污秽，成为我的女仆吧。之后我让佣人将她的身体清洗干净，有的人便开始议论我是兽人爱好者。卢萨斯家有权有势，想来这里工作的人有很多，为什么会选我？原因很简单，符合要求的只有你。我的父亲生性多疑，为了监视我的一举一动，在城里到处都安排了自己的部下。原本会在不相干的地方死去的家伙，不太可能会与父亲有所瓜葛，意味着被背叛的可能性几乎为零，完美契合我寻找人才的要求。10分钟后，我让飞换上了我为他准备的女仆装，他竟开心地从身后抱住了我。飞听说世界上有些人是兽人爱好者，尤里大人似乎和那些人不太一样，
既然衣服也穿好了，就准备出发吧。我将他带去了一处偏僻的贫民窟。飞看着周围的环境越来越紧张，果然有李大人也和那些兽人爱好者一样吗？谁知两个男孩子挡住了我们的去路。为了打发走他们并替我把风，我用肉店里买来的烤串贿赂了他们。两个本来就饿着肚子的小鬼立马被我拿下了。四处无人下，我将飞按在了墙上，这让他彻底想歪了，并小声求我要轻点。但实际上我只是想用鉴定之眼看一下他的信息面板。飞的各项属性都很低，只有敏捷还不错，有短剑技能，适合成为暗杀者。在武器店里，我便向他解释了自己只是在鉴定他的潜在能力。既然这样，为什么不在家里做呢？父亲并不知道我有鉴定之眼，他是我的王牌，不能轻易在宅邸里使用。我将一柄短剑递给了飞，我鉴定了你的能力，勉强有个短剑技能。飞竟然也有技能吗？飞总是被人说是废物，派不上用场，原来飞也有一技之长啊！请您看好了，有李大人，飞会努力的。我敷衍地说了2声好棒，飞则一路兴奋地说会珍惜这柄短剑。我忍不住想提醒他，短剑只是消耗品。这时之前的小鬼跑过来说，终于找到你了，给肉吃的哥哥，我看到好像有人在找你，姑且跟你说一声，听了可别吓到。竟然是那个圣女艾米丽娜大人。圣女艾米丽娜隶属于教会，会使用强力的神圣魔法，后来加入到勇者队伍，而且她是最终会把我杀死的关键人物。我有些怀疑他是不是听错了，现在不应该会发生圣女来找尤里的事件。万一艾米丽娜或者是勇者队伍里的其他家伙和我相遇了，一切按照原作那样进行下去，最后等待我的就只有破灭。不能忽视这种可能性，必须要避免和原作角色有交集，尤其是被他邀请加入勇者队伍就彻底完了。尤里大人，虽然不太明白，但那么厉害的人物竟然对您感兴趣，不愧是尤里大人。我则面目坚定地告诉飞，我们准备跑路吧。另一边，人群在迎接着圣女大人的到来，她的人品加上出色的外貌，让她赢得了超高的人气。圣女大人，请您和我握个手。圣女大人，请看这边。圣女大人，请抛个媚眼，请再比个耶。艾米丽娜竟然全都按照粉丝的要求做了个遍。她旁边的修女忍不住提醒道，艾米丽娜大人，您不是来找人的吗？在做这些事天都要黑了，你在说什么呢？民众的请求当然要全力回应，身为教会人员这是义务吧。卢萨斯家换作尤里的那位先生，听说他从人贩子手中救下了一名兽人少女，这样的事艾米丽娜大人也做过吧？但是尤里先生还只是一位年龄尚浅的小孩子，强大又高洁，他说不定像圣女、勇者还有贤者那样，是接受了神谕除恶扬善的一员，所以本人作为圣女，决定让他成为我们的同伴。转生成了幕后黑手家的一员，游戏里的圣女却非要招募我进主人公队伍。为了避免剧情按原作的破灭路线发展下去，我只好选择走为上策。感谢你提供了圣女的情报，完全不用客气，老哥可是给了我肉吃的，以后我也会继续给你情报的，记得多给我点肉啊。抱歉，从明天开始我就不能再给你肉了。为啥啊，老哥？是不是我做错了什么？我道歉，要我舔鞋底都行啊。这边的人大家每天都在饿着肚子，几乎没吃过什么正经的肉。飞听到后想向我求情，但我已经决定明天带着他离开这里了。我的父亲不知道在盘算些什么，而且圣女还在追捕我，所以我们要做的是尽快赶到我的领地，没有闲工夫给小鬼们分肉吃了。飞看到男孩跪在那里可怜的样子，有些同情，我也只好无奈地挠了挠头。虽说不能完全替代，倒是可以告诉你们一个不错的猎场，叫小鬼们过来集合。可是尤里大人不是说要赶时间吗？要是丢下他们反而被记恨的话更麻烦。我将他们带到了一个只有低级魔物的秘密猎场，就算是小鬼们也能轻松搞定。居然还有这种地方啊！总之先解决今天的晚饭吧。小鬼们看到那些兔子仿佛见到肉一样兴奋，身手意外的还算不错，非忍不住也想去抓，我自然不会反对，这样孤儿们就不会受饥饿之苦啊。接下来只要在没遇到圣女之前离开这座城市。我刚这样想完，就听到有人在身后说，哎呀，真是来了不少人呢，这是在举办什么活动吗？圣女艾米丽娜，为什么这家伙会在这里？对方走过来打量着我。话说回来，你这身形是尤里卢萨斯先生吗？已经被发现了吗？这样剧情就要按照原作展开了。我迅速切换表情，装傻道，哎呀，您这是在说什么呢？不对吗？那该不会是你吧？艾米丽娜竟立马转身询问旁边的男孩，这家伙难道在到处瞎打听吗？那我先告辞了，请等一下，你们在这里做什么？我好心告诉他们这个猎场，总不能让他们饿着肚子吧？在这座城市，孤儿想活下去可不容易。行了，我还有事，先走一步。艾米丽娜却一把抓住了我的手，真了不起啊！神明在上，不仅有里卢萨斯大人，竟还有这样未被选中却仍能伸出援手的善良之人。此时我只想尽快脱身，却刚好有人大叫着我的名字，有里大人！我抓到超大只兔子了，有里大人，快看快看！我一个闪步就想带着飞逃离这里。刚才他说有里大人，没人说，那种事一句也没人说过。这样啊，原来是我搞错了，竟然得救了。趁着还没露馅得赶紧溜。谁知圣女却蹲下身子，表情严肃地用脚蓄力，一瞬间就缩短了刚才的距离。她压迫力十足地说，你要去哪里？要不要再聊一会儿呢？我内心挣扎着该怎么办，下一秒就被一声嘶吼声吸引了注意。一只本不该出现在这里的狼人魔物即将袭击他面前的小鬼。我想起了这里基本上是只有杂鱼的狩猎场，但高等级角色进入后就会出现稀有怪物。他是被高等级的艾米丽娜吸引过来的，离那个孩子远点。你的对手由本圣女艾米丽娜来当。旁观的飞觉得艾米丽娜很帅，我则提醒飞要趁着现在快跑，要把大家都丢下吗？这也太过分了吧！飞，既然你不知道，我就告诉你吧。所谓圣女艾米丽娜，明明是个奶妈，物理攻击却强得离谱。
是那种人设崩坏的可怕角色。飞还是不放心的观察了一会儿，然后就看到艾米丽娜一脚踹翻了狼人的下巴。没事吧？你没受伤真是太好了，竟然真的一个人就打败了他，所以我说没事的了。然而我们都没有想到的是，还有一只狼人躲在暗处，他趁着艾米丽娜大意时划伤了他的腹部，他的伤口很深，已经来不及恢复了。因为狼人此时就站在两人面前，被逼无奈，我只好出手相救。我用隐秘技能暗杀刺伤了狼人的眼睛，但这种程度还不足以彻底击倒他。我便扭头看了一眼艾米丽娜，你应该恢复的差不多了吧？艾米丽娜瞬间明白，并用她的圣魔法补上了最后一击。狼人不仅被轰得消失殆尽，他的脚下还出现了一个巨坑。虽然已经猜到了，但这威力还真是超乎想象。果然是个可怕的女人啊！非常感谢你，多亏了您，孩子们才能得救，是吗？那太好了，飞，我们该走了。艾米丽娜却不依不饶地再次拉住我，就算您不是尤里卢萨斯大人也无所谓了，我们正在招募有潜力加入勇者小队的人选，如果您愿意的话。我心想，要是就这样被拉进队伍就全完了，手却不小心碰到了艾米丽娜。为了让她打消念头，我直接承认自己是故意的，效果果然显著。人渣，超级人渣，最差劲了！试图邀请你根本就是个错误，果然还是放弃邀请你了。我决定招募尤里卢萨斯大人加入小队。等等，那也还是我啊！要是名门卢萨斯家的人被传出了非礼圣女这种流言，玷污家族名誉的话，绝对会被老头子杀掉的吧？我决定了，明天直接登门卢萨斯家邀请他入队。几个小时后，快走飞！必须在圣女认出我之前离开这里。不过那些孩子就那样丢下不管，真的没问题吗？谁知道呢？说起来，游戏里好像在哪见过他们的设定，反正和主线无关吧，不用在意。但此刻的我不知道的是，这次解决了孤儿们的粮食问题。本该在游戏数年后发生的灾厄事件，孤儿们的大暴动，如今将不复存在。比起那个，现在更该担心我自己的处境。这次虽然勉强躲过了招募，但还远称不上绝对安全。我要把所有的死亡 flag 统统折断，彻底逃脱毁灭的命运。飞，向我素未谋面的领土全速前进吧！